2009年起，艺术家侯淑姿走入眷村，拍摄高雄多个眷村的消失和死亡，并投入了常年的抢救行动。我知道，其实就是时间已经很赶了，应该要赶快来做这个仗，打了14年，目前还驻守在明德跟建业的眷户，人数来说已经很少，大概只有30多户。那我拍了其中，主要也是第一代的这些眷户。您在这前后其实住了5、60年了嘛？你看我现在都80多了。19岁结婚的嘛？哎，对。这个村子很可惜啊，这个那么多人都走了。他的回忆就像一部倒叙的电影，他会讲到说他们怎么样逃难到香港啊，然后在香港怎么样逃到台湾来，然后在台湾又怎么样慢慢的攒钱把孩子拉拔大。吃吧。我自己拍照的方式都会有前期的口访、口述访问跟比较长期的一个观察跟互动，那这当中就会有一个很长期的这种应该叫做革命情感。这些海军眷村他们在这里60年的一个生活的形态啦，或者说他的聚落的这个样态，还有特别就是他的里面这种不分大江南北的一种生活方式，其实是非常吸引我的。我自己的专业是比较在文化保存这个部分，是比较希望真的把一个活的生活样态跟聚落的生活的样态保存下来，但是一来是因为法令它非常的老旧，所以在眷港22条它有一个必须腾空点交这个问题，它必须要把住户请走，所以呢，当然它就造成一个没有办法逆转的断裂。那这个断裂就是说，当眷户一离开，它就成了一个空屋，甚至也是一个废弃的房舍。它表面上说要保存眷村文化，可是呢，它只会跟你讲说它有很多的保温策略，它只要保温，保温意思就是说不要让房子垮掉就好。那当然，这听起来是不 OK 的。我很难记得我打了多少电话，或是走了，跑了多少地方。那文化界的人士其实也意识到这件事情的时间也比较慢，所以其实我想这个仗是非常非常非常难打了，因为它牵涉到了统独的争议，牵涉到这个族群的对立。我觉得艺术很可贵的就是说它可以很持平的呈现这样的一个状态，这些不公义的对待它是就是这样如实的呈现，被呈现出来，两幅对照的方式。那其实那个幅片加上的文字是一个来自口访、来自实际访问的他们的生命经验，或是我自己的一些日记或者是笔记的文字。第一部曲拍的是左营的励志、自助、重拾跟复兴，那些老伯伯、老农民，他们是带着非常浓重的乡音在跟你交谈，但是你会看到他们脸上有很多的落寞，因为他们回不去他的家乡。这四个眷村，以现在这个时间点看，它是完全都消失的眷村。我觉得看到这里整个背景还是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事情。重拾我拍的是钟文基女士，他们现在还住在那里，还在持续抗争当中。主要就是他的房子是工地自建，所以他们很气国防部呢，用就是说一个强制的方式要他们离开他们很不容易自己盖的家园。
房子是我们自己盖，花钱盖的。我贷款前几年，十几年前才还完呢。那时候我有带学生呢，每一户都拍下来，两三年的时间一直在奔走，就是要救这个城市，可不可以保这个村子？比方做防灾村，这个圈改，那个弄到这样的一个地步，这是令人觉得匪夷所思，匪夷所思，就是整个变成一个卖地的结构。我们真的很不甘心，现在弄到这个下场。钟大姐，这个怎么样？这个钟大姐或是王奶奶，其实你可以在他们身上可以看到一个非常强韧的生命力，即使有很大的压力，他还是非常坚持啊。像钟大姐就觉得她要去住帐篷啊，她认为她不会离开。其实她就是一个非常执着的信念，这是她的家。我觉得很遗憾，就是说，我个人的能力还是有限。我自己目睹那个拆的过程，其实我觉得，非常的，就是对我其实产生很大的 impact。它就是被拆到，就是完全几乎不见踪影啊。那个过程其实是，让我很惊吓。那后来在2014年。高雄市政府要我去做黄埔，那到凤山之后就发现说，绝大多数的眷村，27个眷村差不多都没了，真的能够保下来的就是黄埔。民国36年10月，就是孙立人他来到台湾的时候，因为他奉命要整顿新军，所以他带着他的新一军的部署抵达这个地方。他是全台湾第一个眷村，就是郭廷亮是住在这个地方，也因为这样走入了一个非常沉重的当年的白色恐怖的历史长廊里面。眷村就是已经走到了终点了，这是不可否认的事实。就是说，虽然房子保存下来了，可是真的能够保存它的生活样态的，几乎是那个可能性是微乎其微，这个我很清楚。但是我还是希望说，借由这个展览，让不认识眷村的人可以愿意去了解眷村。看到眷村的价值，这个价值是一个，就是说对历史的尊重，对一个族群生活经验的尊重。